换条鱼吧。很好看啊！哎，很棒！哈哈哈哈哈！但我也命挺好哎，家里有什么有没有？嘿啦啦啦，家里有钱又有房嘞，哈哈哈哈！家里有没有？家里有钱没有？哈哈哈哈！有没有啊，帅哥？有的话可以考虑一下。这位阿哥快快说！我有啊，我有自行车。嗨，自行车呀，看不起嘞。哎呀，自行车也不错嘞。哪里是什么自行车嘞？有的自行车几十万嘞。哪有啊？哪有自行车几十万？有一辆自行车，劳斯莱斯都不换，你可以想想吗？哪里有啊？在天津那个博物馆。哦，这样。不相信的话，你可以调查调查。啊。去办掉吧。你看，天津的劳斯莱斯都不换那辆自行车。哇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江平。江平。他说：“朋友，你叫什么名字？”我叫什么名字？啊。